他的脚太大了，这鞋咋这么小呢？太难穿了。咦，你们瞅瞅，我穿上了。行了，猫甭试了，一边去了，快着走吧，让我来试试这只鞋。你就试呗。那我可试了，我觉着这只鞋我应该能穿。哎，哈哈，我穿进去了，你们瞅瞅，太棒了，它穿进去了，没准就是它。太棒了，我穿上了，哦耶。咋又掉了？主人，也不是它，它的脚忒小。你们两个都不行吧？这回该我了吧？让我来试试。我都困了。行了，那你就试试呗。那我就试试。哎呦，站的时间忒长了，脚都僵了，一下就穿上了，哈哈，太合适了，这双鞋就跟是我的一样，咋样？你们瞅瞅，给我穿上了，到底有啥好处啊？你居然真的穿上了呀，还这么合脚，有啥奖励啊？主人，就是他了，还不赶紧去准备？我明白了，这回你跑不了了吧？你们这是要干啥呀？你咋把我关起来了？忘了呀？那我就提醒一下你，那天我拿了一个苹果，你把它抢走了，就丢下这只鞋，你还记得不？原来你们设好了圈套让我钻呢。哎呦，我上当了。你瞅你这蠢样，上当了吧？